cuts through grasslands, breath, cliff edges pierce the sky ahead. You grip the wheel, I trace the path. Rope coils loose, a silent thread. On the cliff, our weights combine. Tie the knot alone, our truth defined. We're tangled ropes, we're breaking free. A common ground, a separate sea. Enough, enough. 本节目由美团买药独家冠名播出，24小时看病买药，平均30分钟送达。本节目由999感冒灵赞助播出，爱人先爱己，暖暖在乎你。加入芒果 TV 会员，每周4、周5 12点更新，会员抢先48小时看正片 ，SVIP 额外抢先看下集。周3中午12点尊享爱人悄悄话，周6中午12点尊享会员加更版。进入智能电视应用中心，打开芒果 TV 电视端，大屏 4K 更清晰。华为用户升级到鸿蒙5.1，参与鸿蒙有礼免费领取芒果 TV 会员，抢先看《再见爱人》第5季。看一下对抗的夫妇，我们可以出发了吗？其他人都走了。这是给你打包了2杯咖啡，一个燕麦拿铁，一个橙汁美式。橙汁美式我喝了一口，然后面包。赶紧出发吧！帮我拎一下东西喽，好像没啥了哈，确实。我都给你收过了，楼上也给你收了。这个肩带，我给你拿着吧，拿着吧。没事没事，你走吧走吧走吧。再见，小咪咪。我们自己开车吗？是的。辛苦你了。都好事了，辛苦你了。只记得这一句。他唱歌很好听的。是啊，他是歌手。然后那段时间不是就很多人跳这个片段吗？我这养鸡也跳了一段，我还给你看了，养鸡跳的，这里。没反应。漠然哎。但是我觉得女生说实话这样唱好蠢，会不会啊？咋了？你昨天想聊天？啊，没有啊，我给不出建议啊。应该好奇怪这个氛围。的单线啊，这个有点怕，说实话，这么多天第一次走单线，我有不好的预感，因为没有人。没有人介入，我不知道他会又在什么点上又要爆一下，我也不知道我能不能扛得住。说白了，预设了。哎，你说你昨天要跟我说什么了？开车我不好跟你讲，怕你情绪激动。要干起来了。就是那件事嘛，但我确实很在意，我不知道为什么在你的心里就是。哎，你是不说了吗？没有你的造型重要，就是你的造型甚至比我的需求重要，我无法理解。面罩，我觉得这很自私，这跟我以前看到的你和你说的你都不一样，我无法理解，就是。所以我就觉得你肯定是还是没有很坦诚的把你自己说明白。就是觉得我没有你的造型重要，太吵了。我觉得这个是对我蛮重要的事情，你又不是不了解我。但是你这个真的重要到就是要每一刻都维持吗？在我的实用需求面前，我是真的很需要，所以我说你不懂得共情，你真的没有共情能力。两队都在讲共情。好，以后我会把你的需求放在我的需求之上。你不要把这些话说那么极端。在我看来，我觉得我们之间最严重的问题，这个不是这个点，你知道吗？这个是根本。这个背后的逻辑是过于自我到自私。
把自己的需求放高没有问题，但我觉得这个比例正常的比例可能是说关注自己在50%或者60%，但我觉得你对自己的这个比例已经是在90%了。其他人在你眼里都只是其他人，你只是话说的好听，你事儿不是那样做的。好吧，你不说了，好吧？我反思一下，我太自我了，好吧？我反思一下。我已经开始出汗了。我也希望你可以不要像一个教导主任，像你妈这么对你的那样对待我。动不动你就站在一个绝对制高领域去向我降维打击，每次都是这个样子。我们在一起4年半，你就因为这一个事儿，然后我就自私自我了，把你的需求全部就给推翻了。那别的东西呢？来了，你这都举不出第2个例子，除了我没把那个头巾借给你，我今天都带了3条头巾随时在身上。这我在给你表达的是我内心真正的需求，我认为这是我们之间根本问题。我为什么在这个节目里面提出来？因为我不在这里提出来，你回去我提你依然不会去面对。我希望你在这里能真的去面对这个问题，这个根源的问题会导致我们所有的争吵。你是怎么样得出这么一个宏大的结论？就很简单，你说了你的造型比我重要，你就这一个点，你就想它合理吗？造型比老婆重要。因为我很重视这个，我跟你说了。请你再认真的打开你的耳朵和心灵去聆听一下。算了，咱们也不聊了，好吧？咱们现在就不聊了。我这路上我认真思考，我好好开车，行吗？我错了，对不起。我不是你的哥们儿，好吧？你不要再叫我哥们儿了。好想笑。你也从来没有叫过我哥们儿，好吗？什么？你来这儿之前也从来没有叫过我哥们儿，你不要再这么叫我了，好吗？那你希望我怎么叫你？叫梁松吗？叫难听点儿，这不是一个改进吗？还是你不喜欢？姐们儿，我这么叫你舒服吗？姐们儿，你不喜欢吗？我不喜欢呀。那就请你直接说你不喜欢。我说了我不喜欢呀。你说你别的，你说什么？你以前从来不叫哥们儿，讲这些干啥？就说请不要这样叫我。你看你又开始扯别的了，真的，就是你一定要扯东扯西，扯东扯西。喋喋不休 ，Stop it please。开车呢，这样很危险啊。在吵些什么？易燃易爆型夫妇，这么美的风景都没办法。就这儿吧，不说话了。带包吗？什么的？先不拿吧。哇，有演出呢。大场面啊！哇！哎，这个我会。你们情绪真的是小孩子。他们俩情绪来得快，去得也快。谢谢。不想而已。哎呦，开心了！我们先溜达溜达吧。看看吧。反正好多项目我看有娱乐这种玩的。哇，这个好玩。要去哪儿啊？你要去骑那个马吗？那这不就是来骑马的？那你去骑吧，我不去。那你想去哪？我不知道、啊。换个地方走。我不知道啊。这个怎么玩？
你好，你先，我们一起出发吧。可以一起出发吗？可以啊，上。可以走啦！越来越快了！哇，这个好快！小豆，飞起来，飞起来！要好了，要好了。我们不谈论不吵的时候，真的很好。我们好像也很能玩得到一起去啊！哇，奔向落日！我们要说这种好的细节也有很多，但是这个根本的问题，我觉得也很致命，也很窒息。哎，酸奶你要喝吗？你喝酸奶吗？但是我们没有钱。没事，我们喝完，这他们应该会有人给钱的吧？你看，你问他可不可以买一个酸奶？你问他能不能付个钱？哎，还有绵绵冰哎，他能付钱吗？你先问一下吧。酸奶用的是咱们本地的那个牛奶发酵的酸奶。哦，你先问问他能不能给。你不要担心那些，不要预判，来弄，实在不行我都会给你想办法的。不是你不要，不是你过来，你过来一下。干嘛？我们刚刚枪也打了，怎么可能没有呢？不是，问，你不能道德绑架人。我没绑架，我让他不是说你先确认，问一嘴先。那算了，不吃了嘛，不吃了。你问一嘴先，人那家说你去问吧可以，那咱们再那，不然你这不是道德绑架？我绑架谁了呀？30块钱我就道德绑架节目组了，我真是。那拿手机拿我。PD，他让我问你一嘴，他说他能不能吃那酸奶，他想吃酸奶。哦天哪！你不吭声，我就道德绑架你们了。那就算了呗，那不如。啊，不吃了，不吃。你气什么呢？我不生气，我生气什么？我开心呢。把事情问清楚，确认好。他们刚玩那些不用花钱吗？我知道，那你想喝酸奶对吧？然后我就一直惦记着这个事儿，然后我要说给你去买酸奶，然后他又突然把这个问题上升到一个道德绑架了，嗑唠就太大了。你这突然给我扣了这么一个 judge， 我的出发点只是我想让你喝到酸奶，仅此而已。你因为考虑别人而说我道德绑架你因为我想过呀。这个帽子让他很不舒服，心蛮大的。他不在乎别人，我是在意他想着说替他维护他在别人心里的形象，不想让别人觉得说他这样做你是不是有点在道德绑架，我是为他而担心。餐饮蒙古包敖包相会，这比较专业。亲爱的朋友，绝叫相会。敖包相会不是这个，敖包相会不是这个。我们走大路上，对面有冲。你好好走，你别，你不要撞我呀！小学生就喜欢撞来撞去，你撞我呀？我不撞你，你撞我呀？我不想撞你。就是撞着走才好玩嘛。道德绑架别人啊！哇，那你老这样干什么呢？我这叫 answerable。你为什么老是这样说话？哎，你这人有意思，你说我那是真的道德绑架吗？什么叫道德绑架？人家看你都是摄像组，哎，那我给你免费了。节目组会给钱的。那你我们在那里射箭，我们在那里打钱，他们都会给钱的。是这个园区的项目，但人家餐饮店是人家的。好，少说2句嘛，阿诺，哎呦。那我们不把事情聊明白，那你来这儿干啥呢？回家吧。你怎么像个妈一样，天天我来了。你妈这么说你的，你就不要把这套东西搞到我身上来了，好不好？我说你什么了？你的点太密了。点怎么密了？我就是一个说让你问一嘴，你就一直抗拒。明明是很简单的事儿。那是不是你的需求？是不是你想喝酸奶？是不是让你开心？但是他自己也可以问，对吧？你接着吼。无孔不入。我们俩只要但凡讨论一个什么东西，并且持有不同的观点，就永远没有办法，而且就是会因为这个事情上升，就一直上升为入。好不稳定哦，2个人都好不稳定。
我这个马会回家哎。好累，真的好累，好累，看了都累。对，走啊，吃饭啊。去哪儿吃饭？肯定不在这儿吃饭呢。你看，你刚刚跟我唠清楚，你前几天说你要吃那个酸奶是吧？我就惦记着，这是不是你的需求？是不是第一位？啊，我到这儿我看到了啊，又有酸奶，你又看到了，我说，哎，那我们去整一个酸奶。我知道我兜里我们没有钱，但是这个节目组他们会安排好这点事情。我是想你吃到这个酸奶，你反手给我来了个道德绑架，我没有说你道德绑架，我的意思是我怕人家这么说，所以咱们问一嘴，还是怕这些镜头对着，就是商家不得不给你吃。确认一下会不会付。你觉得他会，但是那始终是我们觉得。我只是不想让人家为难。我理解，但是你那样说让我很不舒服，你懂吗？你不舒服是为什么？因为你觉得我给你扣了一个道德绑架帽子，但我现在已经解释过了，我没有给你扣，明白吗？我只是提醒你，记不记得之前提过这一句话。好，我不管你怎么解释。我的不管我怎么解释，你现在的解释 OK 我理解，但是我的主观，我听了这个话我就是难受，你不好，你的表达没对，你让别人那难受，那咱们就如果我是一个陌生人，或者是别人，如果这个时候是二哥或者说给你搞一个酸奶，哎，你说二哥别搞，你这个道德绑架了。我没有说你道德绑架了，我再说一次，我刚刚已经解释过一轮了。好，我不提这个点。你知道我的最大的诉求是什么吗？就是喋喋不休，只是我们问题升级。梁思聪听不懂他的解释。你每次说我，你就像一个高高在上的教导处主任，或者是一个年级主任，像一个那种严厉的家长，每次就给我一顿一枚一些莫名其妙的事情。好多人，你可以小声点吗？因为一堆莫名其妙的事情，你就给我劈头盖脸、严厉的一顿教育，不要抠这些字儿，不要抠这些字儿 ，please。那你请你不要，那你在说什么呢？那是我的表达嘛。他被他的那个攻击给伤到了，不是我的心意。重点不是劈头盖脸的，重点是不管什么事情你都要出来教育我。我教育你什么了？我只是说你能不能帮我去问一下，这叫教育你吗？你在生活中处处都会站在一个制高点，每次出来就教育我。我没有 judge， 我没有在教育你，我只能忍受，我只能忍受。你不需要忍受，还嘴，你就会更多的就过来了。你不需要忍受，你现在情绪好高涨，我不想跟你对话。我高涨是因为你根本就听不进我说的话，你根本就不会去听。你自己在说螺旋话，你听听我说话了吗？我说了，我没有在指责你，我说你这么说了，你要说我没说，那我们两个怎么沟通？我沟通个锤子呀！那就等你 calm down 下来再说。好累啊！很好，很好，你进步了，好吧？那你这样不高高在上？我去calm down嘛，我去calm down。接着吼，接着吼，吼大声点。这嗓门大了不起呢，今天当众大吼大叫的，真的不行，我还嫌丢人呢。哎，为点啥嘛？一天天的我。对啊，这句话也可以对自己说呀。哎呀，都好无力。两个人讲的是一模一样的话，就是像我以前，可能就是不停讲，讲的我最后也烦了。当时就是我说你现在情绪很高涨，我不想跟你说话，终于把学到的知识用上了，我觉得挺轻松的。我有点迷那个时候，认错也不是。说出来也不是，满足你的需求也不是，没满足也不是，我不知道怎么做，绝望。再好的感情也经不起这么天天吵。
知道去哪儿吃吗？什么？丢了色。不想上车。再咋样也得回这车里，也得回到这段婚姻里面。好吃。我先不吃了，谢谢。怎么样？开心吗？怎么样？开心吗？怎么办出来的？啊？开不开心？没嘲讽我说你今天玩的开不开心？挺开心的。康荡了吗？我在等你康荡。我很康荡啊。我贼康荡。我问你，我说你吃不吃？不吃。你康不康我呀？啊？康荡没？就是迫使你康荡。怎么这么难？我天哪！拿东西。啊，你下来喷香水了？去玩水，你要吗？不要，你把外套穿上吧，等会马上冷了。我不冷，这是毛衣。哎呦，真是够多。哎，太病态了，太病态了。算了算了。还有时间就过来了，拿手扒了一指头九阳，你说这话什么意思？你跟我说哪的？啊？我说实话不行啊，我跟兄弟唠嗑不行啊？咋的？笑味从那边提不见不多。他们现在一个白天过了。在我看来，还是因为他只接受我道歉，我认错。其他我是做出我的解释，还是说做出任何其他的，在他看来都是不可接受的，所以他才会那么难受。哇，这么大一个屋就这样睡觉一间房。哇，哎，饭都准备好了。我在这吃啊。哦。饿了啊，我开吃了，开吃啦。果汁还是水？都行。这个，哇塞，太好了。香。一听着小孩声，我就想抱过来。是楼下的还是隔壁的？这个，这个乐器了。
是不是很像乐器？配合一下。当当当当当当当，哦，这个是灯往上。对啊。你这个现在按几个呢？噔噔噔。好厉害，半天里面能先炒再和，又炒又和，好强。好好玩。哦，我就知道，我果然是来大姨妈了。恭喜你，终于排毒成功。哥哥，我没想到今天会来。哦，姨妈巾，是我只有身上这一个。那你跟琪琪呼叫一下呀。琪琪，能不能帮我周围找一找，买个安睡裤啊？这是卫生巾吗？是。哦，那就行。哦，是卫生巾啊。是。可是我也用不了哎。为啥呀？因为我穿的是安睡裤。那你安睡裤多的有带吗？没有。什么叫安睡裤？就是来月经期间晚上穿的一种裤子，它是即穿即扔的。哎呀，我这大意了。哦，好吧，你自己看着办。好吧，你自己看着办。哎，你说我怎么老有这个习惯？什么习惯？就是想帮你解决问题这种点，你也不需要。其实，你昨天上厕所也是，我还想让你给你解决问题，你根本不需要，你还会觉得是我什么呢？我没有觉得你怎么样哎。是他挑起话题的，这次是对吧？翻旧账。我没有觉得你有什么大问题，只是说那个调侃，它其实可以不调侃。我需要解决问题的时候，我会跟你说，我有个问题需要你帮我解决。我知道，但是其实很多时候，因为你可能只是一个情绪，我又尝试着给你想解决问题，然后我说的话，你可能又会因为里面某些字，然后你又会多想，然后我们就又那我刚才没有啊，你发生矛盾。我刚才没有多想，也没有说你啊。我因为我及时的突然悟到了这个事情，我马上收住。啊，你不收住也不会怎么样啊，我也不会说你什么。你怎么会有这种预判啊？蛮奇怪的。他在反思吗？好吧 ，anyway， 体力真好，考完之后运动健身。我能理解你为什么无法理解，因为别说了。为什么每一个俯卧撑它不做到下面去啊？我弱。这是另外一个不一样的。不是，我做不到。示弱了，这种示弱你也不要。示弱了。晴天转阴吧，是晴转阴是吗？Don't even try to comfort me. 真累了，这种循环何时是尽头 ？Just let me be. Save your goodbyes. Won't watch me bleed. By the time the sun rises, I'll be roaming free with the morning breeze. I was right by your side, but your arms released me. Now I'm flying high with the morning breeze. All the time was alone, but your arms released me. 我顺了一个巨大的问号，代表纠结，代表我不知道怎么办，代表今天真的很困惑。这是第一次吧？他是第一次。哦，我看不到希望。
看不到坚持下去的希望。的确是难受的。是啊，我们都难受。来喽！您好，24小时有解法专线，您的解答到了。啊，辛苦你哇！美团买药拯救我。有解法专线哦。解答来了，解答。哎呀，我以为我会到很晚才会用到这盘磁带，哼，你看这才第6天，还是第7天啊？他今天跟我说，我们的问题是在于我们都过于自我了。我承认我有时候是有一点，但是在我看来的根本问题就是，他根本就从来没有找到过自己。这一切的根本都是源自于他小时候的原生家庭的问题，学生时代的朋友的背叛，以及受到的这些非议和造谣，造成了这些他的种种的保护机制，让他像个刺猬一样。我真的不想在大家面前去提这些问题，但这又是问题的根本之所在。这一切东西又是一个莫比乌斯环，所以我希望专家们你们能够给我提出一个解决的方案。谢谢你们。他特别能自洽，你知道吗？这位先生你好，我是心理咨询师李松蔚老师。你的有解法专线由我来接单，请你先做一个深呼吸。我需要你动用一个成年人的力量来回答下面这个问题，请听题：你所说的你伴侣的一切问题，你希望把他们看作是他一个人的问题呢，还是看成你们共同承担的问题？或者说，你是否愿意分担一部分伴侣身上的痛苦？我愿意。请不要急着回答，这是一个关键问题。我再问一遍，你是否愿意分担一部分伴侣身上的痛苦？李松蔚老师厉害了啊！厉害，直接猜到了。我愿意承担他身上的问题。好，我假定你说了这句话，那么从现在开始，你就要为这个选择承担责任。我愿意承担他身上的问题。要怎么做呢？我给你的第一个建议是理解他。他是在打电话还是什么？在听录音。哇！你可以设身处地的想一想，如果你在他的位置上在经历了原生家庭的问题，朋友的背叛，还有公众的非议，种种这些问题之后，你会产生怎样的心理需求？他会有安全感方面的需求。再不回来我就把你合成器砸了，你再不回来我就把你 PS5 砸了。这个是让他来联系我的方式。或者是价值感的需求。家里我赚钱，我说话算事，你跟我吼什么吼啊？或者信任的需求我被人欺骗过，背叛过，我不太敢相信别人了。那么你是值得我信任的人吗？理解了他的需求以后，你才可以对症下药。比如说，下次在发生争执的时候，先去共情他的心理反应，再来阐述自己的想法。它能够让人感受到自己的心情被另外一个人看见并且接纳。有承诺呢，你就要兑现承诺；有责任，你要履行责任，打造双方的信任基础。那么他就会慢慢的培养一种在你面前很安全很放松，可以信任你的这种经验，他就不会
那么容易应激。我反而不建议你一味的认错、忍让，这些做法呢很常见，可是这样呢，只是在避免触发问题啊，为了息事宁人。他可能会觉得你只不过是把它当成了一个麻烦去应付，而没有真正的理解他的痛苦和需要。当然了，亲密关系是平等的，你也可以表达你的需要，你可以表达我的感受是什么，我需要什么。最后呢，虽然你一直在讲对方的情绪，但是我也建议你觉察一下自己的情绪。那别的呢？你怼着我一直骂的时候呢，你追着我一直不停的一点抠字儿，然后一直追着我不停说的时候呢，那些让我每个晚上没法睡觉的时候，你在疯狂的怼我的时候呢，这都是因为我的自我吗？我只能忍受，我只要一旦还嘴，你就会更多的就过来了。你不需要忍受，你现在情绪好高涨，我不想跟你对话。我高涨是因为你根本就听不进我说的话，你根本就不会去听。你自己在说罗圈话，你听见我说话了吗？我说了，我没有在指责你，我说你这么说了，你要说我没说，那我们两个怎么沟通？我沟通个锤子呀！觉察一下自己的情绪，避免在无意当中升级冲突。你感觉情绪快失控的时候呢，就可以说：“我先想一想，我们可以10分钟之后再聊这个话题吗？先冷静一下。”但是你要记住，暂停是为了更好的面对，而不是用这种方式把问题敷衍过去。那样就只会让你的伴侣更加受伤。哎呀，说了这么多，我不确定你会不会觉得，凭什么要让我改变这么多啊？那么就又回到了一开头的问题，明明是他的问题，为什么我的人生要为此买单？啊，如果你不能够心甘情愿地接受这一点，你就会陷入持续的付出和委屈感，最终呢也会伤害你们的关系。这个句很重要，是根本。我想告诉你，你永远是有选择的，只有你发自内心的愿意跟这个人建立共同体啊，不去计较谁对谁错，谁多谁少，你做这些呢，才不会觉得委屈。所以你要记住，是你主动选择成为了你们，那么问题就会是你们2个人的问题，而幸福也会是你们2个人的幸福。哎呦，好了，你的有解法专线即将结束，但你人生的解法才刚刚开始。祝你接下来的旅程能够找到自己真正想要的答案。谢谢老师。哎，这跟安森真是一个天一个地啊，这个太感性了。但他能这样有这个时刻还是很好的。这位先生你好，我是心理咨询师李松蔚，你的有解法专线由我来接单。你所说的你伴侣的一切问题，你希望把他们看作是他一个人的问题呢，还是看成你们共同承担的问题？或者说，你是否愿意分担一部分伴侣身上的痛苦？请不要急着回答，这是一个关键问题。我再问一遍，你是否愿意分担一部分伴侣？Built composure, swearing thin, and all your walls are caving in. Before you shut this down, I just wanna lift you up. I'll take all this love I found, and I hope that it's enough.
我感觉我们俩就是什么琐事都聊，什么琐事都吵。我不知道我能这样子坚持多久。生命共同体，生命共同体，不是他一个人的问题，我要来分担，我要去理解。就是假装嘻嘻哈勉强度日。我不知道哪一天我这个心底的需求会累积到一定的量，可能还是会走向分开。很辛苦了，这样子。本节目由美团买药独家冠名播出，24小时看病买药，平均30分钟送达。本节目由999感冒灵赞助播出，爱人先爱己，暖暖在乎你。本节目由华莱士赞助播出，全鸡汉堡就是配，爱人共享好滋味。本节目由爱他美领益赞助播出，超400倍母源自护菌。来了，等一下。这么快？哎，您好，24小时有减法专线，您的谢谢，谢谢美团买药，小哥真够快的，太及时了这。哥哥，你抓紧收拾啊，我们一会儿直接餐厅那边见了。加油，结起来啊！都说好了，你记得再检查一下啊。好。哇，美团买药这来的好快呀，太及时了，谢谢美团买药小哥。让我来听一下，从何说起呢？就是我来这里以前，我觉得我跟他之间的问题只是沟通方式的问题。来这以后，我得到了一些方法论，我也许能够在情绪上头的时候停下来，我先别往上追着走，我都是觉得蛮开心的，就是有可以改变的契机，我觉得也许有希望了。直到昨天发生了头巾那个事儿，他就是觉得那是他的造型，他不能破坏他的造型，这一点我真的无法理解。而且他常常会说一些很伤人的话，每次我都会问他，我给你一个机会，请你告诉我这是你的真实想法吗？他会非常斩钉截铁地说是的。我当下心态是非常崩溃的，他作为我一个最爱我的人，应该是最爱我的人，他却给了我一个这么低的评价，我整个人的心态都崩了。我觉得我真的这么差劲吗？我不值得，我做的真的有这么不好吗？我会去自我怀疑，我会去，甚至有点相信他的话，然后所以我会常常在晚上哭，我让自己一个人在床上哭，睡不着，哭一整晚，特别难受。所以我现在最大的问题就是，我不知道应该怎么跟一个如此自我的人相处。我希望他可以变得不要这么的自私自我，稍微比例小一点点。他如果就是这样子了，跟这样子非常自我且自私的人，无法共情的人，
去相处，我应该怎么做？我不知道应该怎么跟一个如此自我的人相处。让我来听一下。你好，我是黄志忠，你的有解法专线由我来接单。志忠老师，志忠可以解法了。志忠，我知道。有一段让我特别有感触，就是你最后提到，我不继续讲，只是说让我们不要在情绪上面把问题变得更严重。很多人会误以为吵架都是因为某一方不断追击、不肯饶人，所以造成关系有问题，但不是这样的。人们吵架往往是因为其中一方的某些痛苦始终没有被承认，没有被看见。你有没有想过，因为你从内心就觉得自己没问题，所有事情都觉得自己不会有错，到你嘴里什么都变成无小事。就是根本就不是我的问题，我没有错，至少是他嘴里的那些错，我没有。在我看来，那些争吵、这些攻击，或许更像是一种无可奈何的发泄。就像有一句话我很喜欢，叫做伴侣之间为小事吵得越凶，就代表房间里那头大象越大。什么意思？就是但凡你看到一对伴侣常常为了琐碎的小事吵得不可开交，往往就意味着他们之间在有意无意的回避着某个很大的问题。那个问题就像房间里的大象，不能碰，不能谈，甚至还要装作没看到。那虽然我不知道你真正的委屈是什么，但我猜想你跟伴侣之间一定有一个你们心知肚明却迟迟不愿意摊开来谈的真问题。而在这头大象被真正的谈论之前，你们之间的所有沟通都一定是扭曲变形的。你手没有，再轻一点。不玩。干嘛嘛？你会疼噻，你疼。我说你轻一点，撞我呀！我不想撞你。就是撞着走才好玩嘛。道德绑架别人啊！哇，那你老这样干什么呢？你把你这借我呗。你等一下，你犹豫啥？你不想摘是不是？那别摘，不想摘别摘。你现在见我说话吗？听得见。你给点反应。说的对。其次，你在提问中说到最多的一个词，自私。我印象很深的是听你说到，现在最大的问题就是不知道该怎么跟一个如此自我的人相处。我希望他可以变得不要那么自私自我，稍微比例小一点点。这部分我在听的时候，我能感受到你那种失望与无力的感觉。正因如此，当一个人会反复控诉自己的伴侣太自私，会认为自己的幸福需要靠别人少自私一点才能获得的时候，往往就意味着这个人真正的问题是他手上的自主性跟资源都极度匮乏。他说你为这个家付出过什么呢？钱也是我赚的，搞卫生你要找个阿姨也能搞，你在这个家里有什么价值？你有什么用？你付出了什么？他会说这种话。我有压力是，其实就是我没有自己的经济来源，属于自己的经济来源，以至于他的伴侣如果自私，不能满足他的要求，他就无法快乐，而这个人的想法就会慢慢变得像是一个乞讨者，总是期待别人能够变得大方一点。所以，如果我们在关系中总是需要被动的去索取，那么我想长久下去，任何人的心态都会受到影响。因为就算你的伴侣最近变得不自私了，让你今天很快乐，那你的幸福依然不是掌握在你自己手上。我希望你能够认清，我眼前的痛苦不是因为伴侣自私，而是因为我的手上没资源，没有决定权。这才是你在提问时所会流露出来的那种失望与无力感的真正根源。甚至我说一句很绕口的话，
就是当我们在要求别人不自私的时候，这个要求的本质其实也是自私的。而这个潜台词就是你怎么可以不先满足我的需求？就好比你在提问中说到的开车风沙大，老公不给你头巾，你眼中的选项似乎只有2个，一个叫给我头巾，第二个叫不给我头巾。这2个选项沟通最后的结果不是你自私就是我自私。那这种沟通就叫做零和对话。当彼此的需求发生冲突的时候，也许我们都要学着努力在这个冲突当中找出最少3个选项。那在这个问题当中，1是给我头巾，2是不给我头巾，3是老公啊，如果不能的话，你去帮我找点其他东西挡一下风沙。当这个第3个选项冒出来的时候，这个对话就不再是零和的，不是只有你牺牲或我委屈这2种选择。这种非零和的对话，才是在亲密关系中真正能化解所谓自私争议的沟通方式。但他其实要的就是他的头巾。好了，你的有解法专线即将结束，但你人生的解法才刚刚开始。祝你接下来的旅程能找到自己真正想要的答案。太顶了，我带回家反复，每天睡觉前听1遍。我有我能理解的部分，也有我还需要消化的部分。我觉得资源肯定包括了经济实力，然后也包括了一些对自己需求的认知，但肯定还有更多的点，我还要再想一想。那头大象，你跟伴侣之间一定有一个迟迟不愿意摊开来谈的真问题。那大象是什么？我不知道那头大象是什么，真的我不知道。我得抱着这个问题，在后面的几天中多去看、多去感受、多去思考吧。之前没有想过这个东西。那让我特别有感触，就是最后提到，我不继续讲，只是说让我们不要在情绪上面把问题变得更严重，但是问题的产生，我觉得。撑腰的朋友来了。宝贝，你好端庄啊！你在这里好久不见。我邀请的撑腰好友是刘琦。她是我在16年超级女声的好朋友，我们后来回北京一直有接触。我之所以找她来，是因为她永远都能听懂我在讲什么，就相当于我有一个中译中的翻译了，就是我跟老梁直接讲不明白，所以她的出现能让我的诉求被听见、被传达出去。2队都需要有一个人翻译。我要坐离你这么远吗？我要坐你旁边。我坐这儿吧。好。这位朋友你好，有解法专线约我了。你有事儿吗？吓死我！吓死我！这是我在路上听。往旁边。怎么样？这2天？啊？这2天？这2天不怎么开心，前几天还好。为啥？啊？怎么？哎呦，不说。又从何说起？你想从哪里开始讲？太复杂了，让我缓缓，懵了。我刚才不是这个磁带吗？就是我们有一个叫24小时有解法，你们的黄志忠老师就给了一些建议，然后他说，你之所以会觉得需要通过对方的少自私一点、少自我一点满足我的需求，是因为我手上的筹码和我的资源匮乏。
我没有话语权，所以我才会去要求他，通过让对方服软来满足我，应该是可能自己需要补足一点就是我觉得互相的吧。其实我也挺想跟老梁聊一下，就是因为我觉得每个人都是独立的个体，他不能去一味的要求你去服从他或者听他的。比如我希望他在他朋友面前比较尊重你，就是不要去说跟他朋友之间都不尊重你的话，没有人会尊重你的，这个事情很重要。对啊。第二个就是，其实我知道你跟阿姨也不是说关系不好，但是肯定存在一些问题。这跟谁啊？老梁的妈妈。没有啊。可能之前有一段时间有一点吧，但是后面这段时间已经没有了。那无论就是怎么样，我觉得很多问题是需要老梁去沟通的。什么问题？我不记得了。你们有一次在家楼下吵架，然后你当时很崩溃，哭着给我打电话，阿姨就比较帮老梁说话嘛。然后你自己一个人就很无助，他们就觉得你在发疯，觉得你不识大体。就是其实他妈妈不是那么了解我的，对，他妈妈对我的了解其实是有一些是偏误解啊，偏误解的。对，但是他妈妈后面就是经常都是说替我说话多一点，再替老梁。是的，他肯定是没有什么问题。我觉得问题就是在于老梁，他需要跟阿姨多说一些我的情况。是的，他妈妈甚至一开始加进去的时候，好像都不知道我到底是干嘛的，他都没有给他家里人正式介绍过我。那就说，哎，你不就是舞台上唱那小歌，舞台上劲儿，你可别带到家里来。就是我刚结婚的时候，我也觉得好奇怪，你完全没有跟你家里人正式介绍过我，他家里人都不知道我是干嘛的，以为我是打碟的。完全不知道我是干嘛的，我觉得其实蛮奇怪。他说这媳妇儿嘛，家都已经嫁进来了，他有他的一套说辞。但是其实这一点我是有一点觉得不舒服的，就是我在你周围人，不管是家里人还是朋友，我在他们心中的形象，肯定优先是从你这里来的。对，尊重一个点，还有一个点就是。你现在还会晚上自己哭吗？对呀，我昨天晚上我还自己哭。他知道吗？不知道，就很好笑。他回来的时候，其实我明显鼻音很重，但是他没有发现，他沉浸在他自己的世界里。你为啥躺我这？躺一会儿吧。你咋了？我去有解法去了。有解法的吗？有解法。正儿八经有解法。是听了有解法，觉得很开心，是吗？完全没有注意他在哭，因为他也刚哭完回。你希望被他发现吗？那我也没有希望，他不发现也挺好。他发现了，就是你知道吗？你有些时候你总说非常违心的话，你知道吗？没有，真的，我真的是那样想，因为他当时很开心，他拿到他那个有解法的姿态，他的问题有解答了，他很开心。但是我脑子里当时在想一些很不好。你跟他讲，我刚才哭的时候啊，什么事情？我来帮你解决问题了。他完全不会给你那种情绪价值，你跟他讲，感觉就是给自己找烦恼。我跟你讲一个很全新的观点，这就是为什么我昨天晚上突然间哭。就是也是之前说你有没有想过，你不敢离，是因为你的经济和你的舒适圈没有这个勇气。万一你觉得你有这个经济能力了，你会不会试着想要跳出这个舒适圈？我之前没有认真考虑这个问题，因为我觉得我暂时没有这个能力。但是我昨天是真的在来到这里以后这么多天，我第一次认真的在思考，就是说，如果你真的是一直这么以自我为中心，完全无视我的任何东西的话，在你的心里我，配得感这么低，我的需求，我的这些想法对你来说这么不重要，一定要唯你是从的话，你说我搏一搏，我好像不是不能跳出这个舒适圈。什么叫舒适圈？它不是舒适圈呀。不舒适的舒适圈。对。
我始终没有去认真思考这个，因为我觉得经济是个很现实的问题。我有经济，我才能有女儿的抚养权。我想要我的女儿都在我的身边，我一个都不想落下。那如果经济站住脚了的情况下哈，好像不是不能离开。如果到最后那样，我好像真的会迈出那一步。我自己的心理负担，我说实话，我卸下来了。我觉得他想更远了。我当时是觉得，我跟他组成了这个家，他也会是我的底气，我的孩子们也会是我的心灵支柱，我的港湾。但我现在不这么认为了，可能就是零零散散的这些点串成了一个环。我就突然间意识到，我是有选择离开的这一条路的勇气。挺好的，我挺为你开心的。你有这个想法，不是说一定要离这个想法，或者一定要分开这个想法，而是你会去思考更多的可能性。那你们在一起这么多年，你有经济来源吗？不稳定嘛，就是自媒体的那些商务，偶尔有点演出，卖版权有一点不稳定。你要想，你们俩没有在一起之前，你自己还有写歌，你也卖过歌，对吧？你也为别人做过词、做过曲。你现在自己还会做 PPT、做海报，你还落地帮他做了一场音乐会。你很优秀，宝贝。所以你有这个想法，我觉得你是 OK 的。我觉得你可以尝试哪天找个机会跟他说一下，看一下他是什么。我估计他会很惊讶。我不知道是怎么样去把我这个感受跟他准确的描述出来，我有点嘴巴笨。这个自我认知有点偏差。我一会儿跟他聊聊看。任重而道远啊。那倒不至于。我觉得跟他讲话真的很费劲，真的很费劲。我只希望你不要自己PUA自己就行了，对你没有别的需求。Hello， 好久不见。哇，竟然是刘琦出场。这是我的好朋友。我第一反应是完了，刘琦大概率要为民除害了。就是因为我知道刘琦跟美颜的关系，他们很多年了，关系很好，所以 girls help girls， 我觉得是应该大概率是这么一个状况。真的用在这儿的吗？这不是这么说的吧？你好呀，刘琦，好久不见，坐这么远。放这儿吧，把这个花放在这里。哎呀，怎么样，你俩？你这问的，他有点无从打起了。那感觉你俩不是很熟，昨天吵架了？昨天的话就小小不愉快。昨天，不愉快。昨天还好吧，这是 daily life， 日常小磕碰而已。啊，我上个厕所。洗手间在哪？嘿，我还以为你会叫朴爱泽过来。刘琦认识我的时间更久一点，因为他比较了解我们的情况嘛。我想他这几个月一直跟我们接触的多一些。如果出于对我个人的了解和理解，我会说那刘琦其实会更懂我一点。他懂你，但他完全不懂我，跟他刘琦都没说过话。不需要懂你。对，为什么要懂你？为什么要懂你呢？我刚跟他提前聊聊，他不是我们两个人中间的合适了，他是我的中译中翻译官。All right， 传起来。梁老师今天好拘谨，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很少见你这种状态。我跟你算认识很久了，差9年，8、9年吧。真的8、9年见了没有8、9次？也不止，也有。请开始你的聊天。他好像不太喜欢他这个朋友，对，上来就挺有敌意的。什么？我昨天你回来之前，我都其实是在哭的，甚至你跑上床过来找我那会儿，我刚把眼泪啪嗒擦完，你都没有发现吧？是不是？我就下去了10分钟吧。
你就趁我下去马上开始哭，然后我一回来就是这话说的好奇啊，不是那个意思，我不知道，对我完全没看出来，我也没有让，所以你平时没有观察到他的情绪，所以你可能不知道。我知道他那会儿沉浸在他的快乐里。他觉得刘琦是有站队的，不够中立。那你觉得美颜会有一天离开你吗？那你觉得美颜会有一天离开你？我直接开始问了。我说实话，我没想过这个，我没想过。如果是真的大家都坚持不下去了，我们都可以看到未来的结果是怎么样子，也解决不了这个问题，那我其实在我们这儿看来，也许分开可能才是对彼此更好的选择。在我看来，他的世界里面只有我，甚至连宝宝占的份额都很少。他的世界里90%都是我好，我坏，我乐，我悲。如果你能离开我的话，就证明你就没有那么关注我了，也挺好，我觉得。所以他想表达什么？意思就他不会离开我。我觉得他要表达的是，哎，老妈，哎，老妈，天哪，婆婆 ，Hello， 哇 ，Hello， 老妈，我的名字叫聂静，然后梁松是我的儿子，美颜是我们家儿媳妇。平时因为每天跟他们在一起嘛，对他们两个事情就了解的比较清楚一些。私底下我们在自己家庭里头，我谈他们俩可能就会比较抵触的，或者是就比较应付的这个态度。但我想在这种环境下，可能他们会稍微能正式的，老话说能听进去一些，期待嘛，一种期待嘛。惊喜吗？哎呦，好几天没见你，好美颜。这是我的好朋友刘琦。哎，你好，哎。我们家的小豆豆，我们的宝宝呢？我们的宝宝跟爷爷一块在房间里睡觉觉。哦，宝宝也来。哦，到这边了。辛苦了，辛苦了。我邀请的撑腰嘉宾是我老妈，不是因为我是妈宝男找我妈来给我说话，而是因为我们日常生活中接触最多的、相处最多的就是我老妈。我们中间没有朋友在看到我们的这些日常中的争吵。我婆婆真的是一个非常黑怕的人，她的生活、她的思想，就是一个很黑怕的人。我们发生的事情，她都看在眼里，她可以观察到一些老梁观察不到的一些女性的需求，然后她会帮我去化解我的情绪，像我亲妈一样。你这个度假度的太折腾了。我这个度假1个月我没干别的，我净来回奔波，为了我们家2个小神经病。明天给你个小礼物，谢谢。哦，谢谢老妈。我的，最爱的吧。我回去再看。怎么样啊？你们这几天？挺好。有解法。有解法了，有点解法，但是还没有开始实践，就是有吵架吗？非常小的一些小摩擦还是免不了的，就日常的，跟家里的比起来，小巫见大巫了。我先问你们2个人，能分开吗？哇，妈妈也是这句话。孩子在那儿，3个孩子这么可爱，这么喜欢跟父母在一起做游戏啊，出去玩啊，不能分开吧？是吧？是。我跟你父亲2个，我们年纪也大了，是吧？3个孩子，每天的从早上起来，你知道吗？早上要什么？从他们喂奶呀、换尿布啊、洗脸啊、擦香香、梳辫子、换衣服，准备幼儿园的东西，再送他们去幼儿园，买菜、做早饭，收拾屋子、做卫生，包括我每天身体不好要吃药，老头要打针，然后到了你们的早饭时间，我要准备给你们早饭啊。你知道吗？你们的早饭不是那种对付的早餐啊，是不是？每天还要花点心思来做。很香的面条。对。吃完早饭了，就到我们准备接宝宝放学，然后到了晚餐时间。哇！他们以为肯定是睡到下午。婆婆在做的。每天很忙碌，
晚餐时间吃完饭陪宝宝玩，把宝宝洗澡啊，哄他们睡觉啊。这说起来是几句话，实际上很漫长过程。就说每天周而复始，日复一日。知道他俩为啥天天吵了，没事儿干。我个人感觉心不累，因为做个老人吧，守着这个孙子辈的这个成长，就非常幸福，你知道吗？唯一美中不足就是你们两个人每天无中生有，莫名其妙两个互相盼来盼去，总吵一架。小吵369嘛，这都忙一点，哪有空吵？我感觉你们两个人每次吵架模式都相同，理由原因类似。我们也看出来了。我觉得你们现在的处理方式也相同，所以基本两个人都非常聪明了，有了一个预判。有些事情还没有发生，你俩已经拿出已经发生的态度来对待对方，所以就是完全没必要的情况下，已经战争就起来了。婆婆好清楚哦，好厉害哦。美妍什么事情没做，可是她那个套路跟过去的套路很像，你就会觉得她接下来要做什么了，你就以反抗机制就提前触发了。美妍可能就会觉得莫名其妙，我没有干什么呀，你怎么就生气了呢？然后你就会觉得你说了什么，美妍就会说我没说。然后就又变起来了。对，你俩就会接下来跟两个小孩子，你说了，那个说我没说，这个话重复几10遍，然后就莫名其妙谁突然间就你摔个手机呀，我砸个碗啊，这个事情可能就开始了，是吧？婆婆应该不爽他们很久了。真的，好不容易可以说出来。我经常问你们吧，为什么吵呢？你俩经常回答我，为啥呢？想，忘了。他们俩上一秒还在度蜜月状态，下一秒就是因为可能眼神沟通不到位啊，或者怎么样吧，就一下1点就爆，有吵架。你就是这样看我的，现在挺像的。所以美妍，既然你都是这样了，咱下次能不能少说一句？少说，我现在已经做到，我昨天就做的。他们在吵架的时候，可能就是挺搞笑的，两个人都像恶人先告状，这个说妈咪呀，那个说老妈呀，谁怎么地了，谁怎么地了。可是，一旦吵完了以后，他们俩说起来对方这个事情又很爱这个样子，你知道吗？小朋友吗？就啥也不会的，他俩啥也不会吵架。但其实是有类似这样的事情存在的，所以他们才会有一些争吵。其实还有一些争吵是来自于情绪上。反正我看到的就都是，你刚才说什么了？你说我什么了？就是这样。美妍其实她不是会去吐槽老梁的一些怎么样，她只是跟我说她不开心，她会说，虽然我现在就是跟你表达完之后我心里不开心，但我觉得我真的很爱老梁，我真的就是很想跟他好好的走下半辈子。他好像不太认同。然后我也很想跟他去尝试沟通，想让他多关心我的情绪，想多被理解。其实更多的是这些东西。所以我刚刚您们来的时候，我刚刚跟梁老师也浅浅的表达了一些。翻译，中译中。美妍这块我觉得她就是想的太多，因为美妍属于是个比较敏感的，单纯而敏感的一个孩子，你知道吗？她就很多事情，实际上我不是很清楚，就是她过去的生活。因为美妍家我这是广州的嘛，她父母人都很好，对她爸爸非常温和，做菜做得非常棒，我父亲人非常好，妈妈人也很好，但是就是说，我觉得美妍有的时候她会有一点应激反应，美妍特别介意这个你说话的这个语气呀、表情呀，就像我这个人，我在忙起来的时候，楼上楼下飞的一样跑，我可能就没什么表情。美妍跟我，她对我的包容度挺高的，她这块没有。但如果要是梁松同样每天板着一张小脸，上上下下，美妍心里她不会说，但她肯定会想。美妍对外人的包容度非常高，梁松对外人的包容度也非常高，他们唯唯对自己的包容度非常的低。其实包容度肯定是互相的，因为您也很包容美妍。我对美妍的包容就没有底线那一种。你问美妍，美妍用我的话说，哎呀，单纯的跟一张白纸似的。
你呢，厚一点的白纸。厚一点的白纸。啊，这个婆婆看着真带劲啊！我跟你说，梁松有一个特别自信点，就是觉得她长大了，她担了很多。我30多岁的时候没她厉害，但是因为我现在60多岁想起来，她还很幼稚呢。因为在您心里永远是小孩嘛。对，在我心里面永远是小孩子嘛。尤其美颜处理方式就是小女孩。我跟美颜经常说的，她是我们家老大。那孩子才是老2、老3、老4这么排下来。美颜老师就说的，想让自己坚强一些。你坚强什么？你这么小的年纪，你在我们家还属于受保护的那个嘛？就他小嘛，啥理由都不要。你就这么想，哎，美颜小，啊，美颜不懂事，美颜咱就不懂事嘛，好吧？啊，这婆婆挺有意思。女孩子不就是这样吗？女孩子不就是拿来哄的吗？不能这样说啊，真的是。你为什么？你说你一个大老爷们一天到晚跟个小女孩子一本正经的吵架，你怎么张得开嘴嘛？你不会觉得不好意思吗？你跟一个小女孩子生气，为一些莫名其妙的理由，还把自己气得够呛，你说不搞笑吗？这件事情是太傻了，太傻了吧？我也想睡觉，那个时候其实更多。我是最讨厌吵架的人了。那狠话都是你先说的。你看着我这么多年下来，我在外面跟谁吵过架？哎，梁松，这我要说你了，你知道吗？这有一个最关键的问题，就是你娶了媳妇儿。媳妇儿嘛，每个人都不一样，女孩子各种各样的性格，美颜性格就是这样。咱们不能说这个事情是对还是错，是美颜就是这样，美颜这个人就是这个人，你要接受，全权接受。如果你接受无能，那么你就尝试去沟通，尝试2个人看谁去改变。你没有这个能力，那你就去接受嘛。但是你要改变的一点就是说，你不要从你的心里面去抗拒美颜这个人。美颜是个完整的人。他的好，他的坏，他是不可分开。你不能说，哎呀，美颜可爱的这一点我喜欢我爱，美颜不可爱的一点我不要，那不行。他的好，他的坏，他所有东西，他就是在他身上。你娶回来，你就得爱护他嘛。再有她是个小女孩子，你哄呗，不要跟她谈对错。对了错了能怎么样？谁天生也不是做所有事情都对，而且判断事情对错，谁是裁判呀？对。其实感觉是维护他，但是也点出挺多的事。美颜有很多，就是她年纪比较小，可能毛病嘛，多的是啊，那不重要啊。梁松也有毛病，那都不重要啊，因为是人都有毛病，我也有毛病。你总不能因为一个人有毛病，然后你就抗拒他，然后美颜好的时候你就对他贼好，他有毛病表现出来你就对他不好，不要影响到别人，尤其不要影响到孩子。那我的性格。你们现在什么性格？你们孩子以后长大就是什么性格？没错。美颜什么样子？其实我对她非常了解。我来跟你说一下我们美颜的优点吧。美颜来，你要改了，我们听一听。我们美颜真的单纯，她不爱慕虚荣。一般女孩子那种什么各种名牌衣服、名牌包包啊，她有吗？她可能也有，但是她不会是拿这个东西当成生活目标。这个侧重点并不是说她也不是不懂，她只是说她的生活中，她重点对她来说不是这些，她更注重一些跟孩子彼此之间的。你看她每次一进门，知道吗？她会直接坐在地上了，她不得不坐，3个孩子齐齐扑在她怀里，她抱不动，她只有坐在地上，3个孩子一起抱妈妈喊妈妈的时候，你看美颜那个表情，这个时候你就会觉得这个妈妈对孩子来说是多重要啊！这生活中绝对不能离了美颜啊！因为你让美颜一个人带3个孩子不行，美颜必须得有我，没有我，谁带孩子她都不会放心，很辛苦。所以我跟美颜是分不开的。那个可以走，梁松可以走。所以美颜在我们家里，应该说她最大的底气就来源于我，可以这么说吧。你俩就算分开了，我跟美颜关系还是会这样，你要记住这一点。是的。老妈有的时候会说你跟梁松不过了，你跟我过去了，咱俩带孩子。对呀，跟你不过，他可以跟我过呀。
美妍跟你们两个在屋里睡觉，一晚上他都不睡觉，他在我床上5分钟不到他就睡着了，这就侧面说明他跟我在一起安全感特别足。你说特别奇怪，梁松原则上是给你提供了生活中所需要的一切东西，但是你又缺乏安全感。实际上我想了一下，这话可能对你有一点点伤害，就说你会不会有点担心这种安全感会随时不存在？潜意识里，万一哪天梁松不爱我了，不要我了，哇！以前有的时候是有一段时间是有的，就是会觉得说，因为我现在的这些，他给我的都是他愿意给，但如果哪一天他不愿意给了，我就什么都没有。我现在给你个保证，美妍，他不愿意给了，我愿意给。只要我愿意给，我愿意让他给，他什么都，而且以我了解，只要你笑，只要他有，他都会给你，不管你们在不在一起。现在我觉得我好像这方面的顾虑其实已经，那就解决了放下不少了，那就解决了一大半的问题。那段时间我们来握个手，我们达成了一个小共识。我可能现在对他更多的需求就是说，能够真的倾听到我的声音。这跟婆婆好强势的是。其实这几天大家也提了一些建议，那我在前面几天我就开始没事，我就主动的去道歉了。我就是发现这道歉好像也解决不了问题。有没有可能是你尝试的方法不对？是我尝试着去逃避了，然后我想用道歉这种，我觉得我自己我退让一点，我可能我自己我稍微委屈点，我无所谓。你说白了，我包容，我忍，我认错，这些东西真的也不解决问题。我之前是觉得我们俩是对立面，你的问题，你在成长的过程中经历的这些痛苦，为什么要我来承担？我现在是能够转变这个思想的。我说我们是两口子，我们一起来面对这个事情。就像老妈你说很对，好的也是他，不好的也是他，那我也一样，好的也是我，而不好的也是我。重点是我们要扭成一股绳，跟对方的那种抵触的东西从脑子里面给它排出去。我一定要多做一些，我是很深刻能理解到的。你说的挺好。上次倪萍老师说完以后，他也是这样。我插一句啊，就是你表达方，就像你刚才这番话，你想表达的就是说你自己应该做些什么改变。就是你中间加了一个前缀，我想美妍不爱听。我现在好多了。老妈，我这个点知道，我刚刚那么说是因为心理医生是这么跟我说的。但他可以跟你说，你不能跟美妍说。包括你跟美妍在沟通的时候，可能你都不觉得，你说我说了就是一句实话，可美妍就会觉得这句话带有攻击性，证明婆婆很敏感。婆婆了解美妍，是。她条件反射，她想反抗，就算她不反抗，她忍住了，她会觉得很悲哀。那反正绕一圈回来到最后，体现到最后还是吵一架，完了什么问题也不解决，然后你又这么无责无拦的这么说。那我要是个女孩子，我就受不了。凭什么嘛？我嫁给你是干啥的？你可以把它看得很清楚，但你不需要说的那么明白。明白。话说的好听一点。对，说话好听一点。我跟你说的就是说，大家都说女孩子嘛要拿来哄嘛，实际上，我有信心，我一定可以做到。我给你俩做个任务吧。如果说以后下次在我眼皮底下，如果你们再吵架的话，谁的问题，我就要给你们下个惩罚任务，比如说做2餐饭，或者说接送2天孩子，实际上这种事你平时做的也不多，是几乎没做。我做的还是多啊，你还是有做。接送孩子我还是经常会起来。对，1年会接几次呢？老婆就说我就说大实话吧。美妍老师强调说她陪宝宝很多，实际上没有。她在家里面就说不够放松，她的状态很明显，她是紧张的状态，她每天把自己绷得非常紧。可是从我这角度来看，
你啥都没做，每天你就躺在床上躺着嘛，你搞那么紧张干嘛嘛？而且我对你有没有任何要求？我在态度上没有表现出任何对你不满，而且我实际行动也没有表现出对你任何不满。大家有一个特别明显的一点，都极力想表现自己做了很多事情，就是缺啥表现啥嘛。实际上他俩真的很闲，他俩在家一躺一天，做啥了？我没看见耶。你俩做什么了？你得让我看见吧，我都没看见，你就天天说你做了什么做了什么，你去做嘛，是不是？我说你们俩离了也是这样啊，反正你们也不管嘛，宝宝每天都是我们在照顾嘛，你偶尔过来陪玩，你就离婚你也可以偶尔过来陪他玩一下嘛。而且我说你们俩就算离婚了，每天跟我该这关系还是关系，可能会更亲密一点。带孩子晚上睡觉洗澡，包括不都在我们这边，我有说过任何。是的，而且孩子，你想一下，2岁以前不都是我自己在带他们吗？那我还是经常帮忙的，我那会儿在孝感的时候，每个月我都回去，一个月回去待2天有什么用呢？2个星期呢，一般都1个星期这样的。19就2岁以前，是奶奶带着宝宝们在孝感的，每个月我的车票都有记录的，我打车都有记录的，我经常来返跑，1个月我一定会至少有1周是在那边待着，半个月我能在那边待着陪孩子就陪孩子。有一些话很神奇、很奇妙的一些小句子的一些点，它反射了美颜的不好，就感觉美颜好像听起来是一个天天只睡懒觉，孩子也不管，也所谓好吃懒做的人，就是没有实质性的说到美颜做的一些其他东西。您认可美颜在家里的就是一些付出吗？价值？我觉得你这个角度不对，我不是不认可他们付出，因为美颜有很多事情，她要去做 home bar 的策划、视频剪辑、海报等等这些事情。不是这个意思，我不是说不做这些事情，包括就是梁松不做家务，美颜不做家务，并不是因为他们工作有多繁忙或怎么样，是因为我觉得我们老人在这儿不需要他们做，我没有对这方面没有要求他们去做。你问美颜给过你脸色看吗？没有，老妈是理解的，一次都没有给我脸，我从来都是把饭菜做好，盛好饭了，拍好照片。我觉得今天饭菜如果很好，拍照片发给美颜是为什么？诱惑他，快点过来吃饭。吃完饭他们都是饭碗一推，他们就忙自己的事情了，从来没有。他们还是有2人世界的，就是在这个人。我觉得不是有2人，我觉得他们是只有2人世界。因为原则上来说，你们2个人是年轻人，你们这一代人有你们的生活，你在外面，你们2个人在外面打拼，互相扶持，不在于说谁赚钱多，谁赚钱少，谁做的多，谁做的少。美颜的朋友总是想说来表达美颜每天做什么事情多么辛苦。他也是出于担心。我做了什么担心？我做了什么事情？我有在做事。实际上你们的点都错了，就说我也不是说不介意，我希望你做点事，我不是说，但不是要求。我作为美颜的朋友的话，我就希望他之后可以多去表达，能真正的说出来，表达一些需求，这样梁老师才知道美颜需要什么。可能是老妈更懂我的需求。刘琦的策略是错误的。刘琦她是一个非常有礼貌和分寸感的人，但是因为在这个场合下，她觉得她需要替我去发声，她话还没有说完，婆婆就已经打断了她的表达，就是婆婆会已经觉得冒昧了。我能感受到有不好的情绪在那边了，当下我也可能确实是怯懦了，可能真的是怯懦了，我不敢让他再说。如果我知道老梁请的是老妈，我肯定不会让刘琦来，就是你现实生活中都见不到这样的场景，朋友去跟婆婆吵这种事情，你想都想不到的。我不想让刘琦在他们身上留下一个很冒昧的形象。反正你们俩呢，就是说不管怎么说啊，美颜，我想说个，就是说以后还是要分担点家务吧。
你朋友的角度是心疼你、体谅你在这边，但是我觉得你朋友这方面心疼，也侧面的提醒了一下我。我觉得我也该心疼一下我们自己，我们作为老人自己。万一哪天我们走了，你们什么都不会耶。我们自己家的家务我们还是都有做呀。你们自己家家务，你们一日3餐要维持每一天，天天如此。是的，你说白了，咱把那个12小时的吵架的这个能量干点别的，我们干12小时家务去吧。是吧？你剁菜的时候狠的剁2刀吗？剁排骨。剁排骨吗？是。得做点什么改变，是这个意思。这个意思。那我们就去看小孩去吧。那我们就这么愉快的决定了。就这么愉快决定了啊。对，跟小美人小宝宝了。那行吧，那我们就。我有车，先上车。你这个发型好 low 啊！好 low。你这个发型好 low 啊！行吧 ，low 就 low 呗。好匆忙啊！给我留点现金。先上车吧。能改变什么问题吗？能。你现在，我觉得你现在给外人看的，你就是在欺负人家美颜嘛，是不是？是我发型真很 low 嘛。很 low。就还行。就像初中小宝宝啊。要支棱起来是吧？那这婆婆太有意思了。哎呀，行，就这样无所谓。所以我说什么你也不爱听。我爱听啊，只是我这些天是有变化，我没白来。你现在有个最大问题就在于不够成熟。你应该还是从小到大受的挫折太少了，是，所以跟美颜相处这么点小事，对你来说都是很头疼的大事情。情况也特殊，老妈，你不能单纯说是我不够成熟。你说我不成熟，在这个感情面对这样子的东西下面，我是不够成熟，我没有经历过这些，我这辈子都没听过任何一个女人在我这么叭叭我说白了，总是没完没了，一直能吵12，能跟我这叭叭。那你这辈子也不就娶了这么一个女人吗？啊，是，那我得认是吧？我得认。对呀，不是说你认不认，这个有的时候婚姻，我跟你说到底它就是个命，是吧？你信不信都是这么回事儿。我太信了。既然你有了这个前面这个认知，那你所有的一切，你就自我牺牲也好，你是自我调整、自我改变也好，你得先做起来，你不要指望2个人一起做嘛。2个人做事总是有前有后，你把你的榜样做出来了，我就不相信美颜的，她不做吗？你得要理解，你理解到美颜的痛点在哪儿，你到现在你都没有找到她的痛点。我得代入，只是我没经历过那些东西，我就其实比较你换位思考，比较难代入。你是美颜，年纪轻轻嫁了个老男人，大老远的背井离乡，光生了3个孩子。老男人不是老，哎不就这么说嘛。哎，我这真的我挺。行，是，那是。有没有什么要嘱咐的？就是我很窒息。为什么？因为我觉得在那样的情况下，我觉得我帮不上你说什么话。我但凡说什么，我都觉得我像是不对的那种感觉。小豆，看玩去吧，别唠了。啊，再见。碰着着的。冰冰，耶！太好了，可以看宝宝去了，好想他们。宝宝。这个事情无解。我觉得刘琦也是年纪小，甚至于我觉得比美颜年纪还轻。我不知道该从哪帮他。就那个环境让我觉得好窒息啊！就是整个人你看到美颜就是这种，是我觉得说的也是，就是那种感觉让我很不舒服。可能像阿姨说的那样，有一点唯唯诺诺也好，或不敢表达也好，他不是不敢表达，是你们没有给他表达的气口跟话语。希望他能真的看到，就是我送给他花里的那几句话，就是真的意识到这个东西。他说你要勇敢的表达，做你自己，因为你真的超级优秀。是的，可能他作为旁观者，
会把我这些问题看得更清楚吧。我可能都没有做好这个觉悟，我自己当时可能都比较懵的，觉得说，哎呀，晚辈咱们不说话了，不想给长辈留下不好的印象，但是我都没有想到他已经做好了，就是不管怎么样，我都要替你撑腰的准备。哎。哪怕我做一个不礼貌的晚辈，但是我今天无论如何，我要替你把这个话说出来。我可能因为自己的一些预判和习惯，对，难怪他觉得憋屈了似的。他都做好准备了，我要替你冲了，姐们儿，姐们儿，你不让我上。这个就算冲了，会怎样？对婆婆也没什么好冲的。挺抱歉的。哎，你好。哎，你好。嗨。反应过来。这个是你说你最喜欢的包包吗？是老爸带孩子，头很担心是吧？头那样甩。你笑得好开心，你们一人一个套房。哎呦，笑死爸爸了。这么晚了才来到，亲亲我，你给妈妈亲。哇，你怎么假亲呀？真的亲。孩子是我们两个关系中的一个镇定剂，然后如果说吵架的时候，孩子突然出现，危险，所有事情都会暂时存档。突然间，这个世界开了一朵开了几朵小花的这种感觉，你会跳脱出那种 mess up 的状态。妈，我想爸爸9个。 9个呀！爸爸想。100个。哇，有人撑腰了。想爸爸多少个？100个。啊，爸爸只有9个。想宝宝们1000个。爸爸也是100个。妈妈。哇！精彩！我们现在终于可以下这个结论，就是他们俩吵架就是因为太闲了，没事儿干，也不用带小孩，也不用做家务，那不吵架还能干什么？我看到的是，就是他俩话很多，很有劲儿，对不对？但是今天我发现他们家最有劲儿的是婆婆啊，他们两个到了她面前，那都是沉默者。我觉得因为她婆婆有底气。所有事情都是我们2个老人在做，你们做什么了？对，所以说这个劳动、这个家务啊，它是一个很重要的筹码。这个事儿我做了，我就是这个家的主人，我是这个家的控制者。对，就算刘琦想要为她撑腰，但是美妍在婆婆面前都会把刘琦拉回来一点。对，话语权背后是要有基础的。是，她要有付出，都是婆婆在付出的。我这公公婆婆就是带了5个孩子。对啊，是吧？小的3个，这2个也是。他们这个家庭全貌展开以后，每个人在家里的这个位置是怎么样的？大家可以分析一下。美妍在家很紧绷哈，就是那个婆婆说，对，就是你什么事儿都不干，但是觉得你紧绷个啥？美妍的紧绷来2个事情，一个就是当然她对婆婆付出是不是有一点内疚感，或者是我不知道，至少就是说她觉得婆婆照顾他们，她省出这么多事情，她没有获得一个好的状态是一个问题。她觉得这个钱，家里的收入不是她的，这个地方是梁松有很大的责任。法律规定结婚以后的财产是共同财产，对不对？那么就为什么不是说
我们哪怕分工合作，无论怎么样，这是2个人共同的收入。而且美妍也有去店里工作，对，帮他做音乐会，对不对？对，所以这个观念一定要校正过来，而且要以实际的方式来落实，收入是共同的收入。第二个，我觉得这个是美妍是特别在意在梁松心目中他的位置，他是不是放在优先，他是不是真的得到了爱。他对这个的那个执着已经到了一种情节，就是有一心结，点点滴滴、蛛丝马迹要看我的需求是不是被你看到放在了第一位。他就越来越细致的要求那个被爱的感受和被重视的，又获得不到，他就越喋喋不休，这构成了一个死循环。我觉得这是他的困扰吧。只有婆婆一进来以后，整个的气场。还有那个说话的感受，就是声场都已经感觉变了哈。因为美妍的嘴巴里面一直说婆婆像自己的亲妈一样，我就觉得她婆婆是超人，她真的她操办了家里所有的事情，就照顾了5个小孩，所以反而会让他们2个的问题矛盾没有浮现，因为所有事情都婆婆解决了，他们没有说话的份了。我说实在的，我觉得按照他俩性格，如果这些家务和带小孩全都是他们俩自己在做，我觉得他俩早离了。你本来吵的只是感情上的、情绪上的事情，当你开始找实实在在事务性的事情，你为什么帮孩子换尿裤？对，我昨天晚上给他换了，你为什么今天不给他换？今天谁洗碗？明天谁洗衣服？这种事情，我觉得他俩早就崩掉了。有没有可能没有精力在吵？也有可能。我另外一个印象是，婆婆一进来，第一句话就是你们能离吗？3个孩子。就是定了调的不许离。婆婆上来说你俩能离吗？你俩离不了。我觉得她婆婆意思就是你俩别闹了，你俩又不会离，在这儿吵啥呢？你们有3个孩子，你们是父母，我觉得她表达的可能是这个。对，其实也有点婆婆的无奈在里面。其实最辛苦的事无巨细的带孩子的工作，我们老人都帮你们做了，但是你们2个人相处为什么都连好好过日子都难？对。我觉得就是婆婆的到来，我们第一个是看到了整个家庭的丰富性和多面化。第二个事情其实也让真正的问题沉下去了，就是我觉得婆婆聊的是家庭的问题，然后美妍和梁松其实他们有的是2个人情感的问题，还有事业的问题，而这些东西其实在婆婆这里你是根本看不见的，所以最后你会发现，好像他们2个的问题。婆婆只是觉得你们2个无理取闹，对，但是无理取闹可能也是一种，它就是最实际的问题。婆婆考虑的其实很简单，我帮你们把小孩你们2个照顾好，但是未来呢？他们2个未来如果是自己相处呢？我觉得这里就体现出了另外一个新信息：梁松的家庭是梁松的责任，但是他介入进来，介入了太多，直到了结婚生孩子这一步。他依然为他代劳了这么多的事情，其实我不太喜欢的一个说法叫这种母子关系的共生绞杀，就是他拿走了梁松的这个要承担的责任，其实他也拿走了他拥有的权利，就是我要独自面对我的成长，我要跟我的妻子去处理我家庭的麻烦，他把这些麻烦全都给端走了。我就是有直观的感觉，就是在这个家里面啊。连梁松都说不上什么话，就更别说美妍。是的。当然，这个前提是因为妈妈真的做了太多，确实是付出了太多。就像那个刘老师说的，这个是他背后的底气是什么嘛？对吧？就很简单。3个人、4个人站在那里，当一堵墙倒下的时候，一定是那个最有能力的人先上去撑。他们这一对小夫妻既然要享受公公婆婆给他们带来生活上的便利，他们就要接受公公婆婆在他们婚姻中的介入。对，它是个双刃剑。对，你小家庭独立自主也双刃剑呀。你有了所有的权利，你要不堪负重。对，我特别想安慰这个婆婆的一句话，因为我觉得她也很着急。我们在工作里面最常跟家长说的一句话就是，哪怕你做了所有的事，甚至做对了所有的事，拼尽全力想要他的孩子过得好，这仍然是他们自己人生要承担的那些不好，这不能代劳的呀。对，以前在西方的时候听到这个模式，就是这些小家庭和大家边界要清楚，而且我觉得这个婆婆到现在，她那个边界感还是有的。她没说
我对你们的一期一定要有全部的发言权，他是建议权，给了他们最大的空间和自主权，而且吵了以后还要婆婆去调停。我觉得这个婆婆做的已经够好了。我觉得婆婆描述的有一个场景让我印象非常的深刻。她说美妍开门到家里的时候，美妍一屁股坐在地上，3个孩子哗扑上来了。婆婆是怎么讲的？说你就看这些小孩是多么的需要妈妈。这是第一个点。第二个点，她说美妍她只能坐下来，因为3个她抱不动。这个很有意思，其实带孩子挺累的。我每天在经历这些，我做的再多都没有用，这是帮你们的忙。对啊，你毕竟是孩子的妈妈，孩子是需要妈妈的。而且我觉得好像也透露出了一些他的担忧和希望吧，因为他跟梁松是小时候是分离的，所以他现在可能特别的希望梁松的孩子不要再跟妈妈分离了。最终的希望是肯定是不想让他们离。我觉得婆婆就应该把孩子给他们带，让他们去好好的经历真正的家庭是怎么样的。婆婆说了一个，说我在家里说这句话，他们是不听的。我觉得婆婆在家里可能还是被尊重的，但她要在这里说的更正式一点，对，让他们敲醒他们。对，我觉得美妍说，如果我的经济实力可以了，怎么样了，是不是可以可以分开？我觉得倒不是说他会因为这一件事情而想去要离婚，他只不过他觉得在这个过程中，包括被黄志忠老师的话也触动，就是说，哎，我的个体到底在哪里？他其实跟那一刻，我觉得是对于自我价值的觉醒。当然，自我价值的觉醒的一刻，就是说我拥有可以面对离婚的勇气了。但是可能他不会往那边想，对，我的感受是这样。我只是要这个筹码，不代表我要做这件事情。对。或者说我有退路，我才能前进。对，再也不改的话，也就是说，我在这个关系里没有被重视和善待。那我要离开，看看我如果离开你他会不会有什么改变？对，你会有改变吗？是让你会觉醒和重视我吗？对，或者我们会找到更好的沟通方式吗？他好像是一个想象性的位置，对，和方式。其实我在当中还感受到一个点，美妍其实是一个情商非常高的小孩。她说我真的不知道梁松叫的是婆婆来。对，她说如果是这样的话，我肯定不会叫我的好朋友刘琦了。这句话讲得太到位了。我觉得美妍都很清楚的，刘琦他今天在这个场面上，他是没有做过任何事情的，他其实挺难讲的。对，他手上根本没有任何的筹码。如果我是刘琦啊，美妍把我叫去啊，我真的会不知所措。我很怕我说错一句话之后改变了，她更难。对，她回到家里以后，她婆婆不高兴了。因为这些事情都是她婆婆在做，我很怕刺到她婆婆。我觉得美妍之所以打断刘琦，也是因为这个。对。我觉得刘琦见到婆婆来之后，就应该改变谈话的策略。是的，你就应该顺着她婆婆说，应该是就是哇。我美妍，你有这样一个婆婆，真的好棒啊！对啊，梁松，我平时对你很不满的，但是有这样婆婆我都忍了。对，你婆婆那么好，你为什么不告诉你婆婆你晚上要回家？对，这个好。对呀，你婆婆肯定会帮你的。就是肯定是这样讲。婆婆，我觉得你太宠他们了，有些事你让他们做呀，你为什么都要自己做？你搞那么累。对。但这就没有完全站在美妍一边了。哎，看似没有，对，其实就是有。不管怎么样，它也代表的是美妍的态度了。婆婆也会想到说，哇，原来你在朋友面前都这么夸我。但是这个也代表一件事情，就是美妍在请好友这件事情上，她好像选择也不多。在中间聊到一个话题，我觉得很有意思啊，就是那头大象是什么？这就是这个有解法的这个妙的，对吧？一个呢是美妍在家里没有独立的资源和话语权，对，这是跟现实有关系的。另外一个是跟创伤的童年有关，他的是爱的极度匮乏。这个匮乏，他有一个需求，要不断的证明我是被爱的。从蛛丝马迹当中，突然就感到，你看我又被忽视了。他们两个人现在有一个麻烦，就是非常容易很迅速的滑到自己的崩溃点。一个就是说你反复求证，一个就是说你停止。但是在以前的吵架里边都在提
爱不爱的问题。我们俩吵架了，你不理我了，你为什么能不理我？你忽视我的感受，这都是关于在爱的里边具体的沟通问题。天天这样吵，怎么？我觉得再多的爱都会匮乏的，都会疲乏的。吵没了，都吵没了。然后在这个过程中间，我在想这个大象是什么？你看梁松，你怎么能够造型比我更重要？但是在梁松的世界里面，第一个他觉得我不给你，遮这个脸这件事情，他也不会到生死的问题。那我今天造型这个事情，这就是对我来说也是算是一个公众露出的通告。对，所以我的造型也很重要。第二个，过往的吵架里面，是你把我的事业毁掉的，然后你把这个事情弄得这么大，你知道我对事业是很重要的。这也许是个大象。所有的一切，梁松都回到这时候，我造型很重要，为什么很重要？我很重视我的事业，这是一个公众的东西，然后你这一刻你非要拿走，你为什么要拿走？我认同你这个，对不对？对，在美颜造句的时候说你的造型比我更重要，对，这是不可能的，是比我实际当时要防范那个风沙的实际需求更重要。但是他就卡在这了，我觉得这是他不是假的，他就认为我的其实也是一个需求，我的实际需求，你这个造型需求是两个需求相比，对不对？但是梁松，我觉得他很傻呀，这时候你把这个造型给他，不是一个更好的造型吗？没有，我觉得梁松也想不到想不到这一层。我觉得梁松，但他没事啊，他今天带了3条啊，带了3条没用。美颜要的是只有1条的时候，你给不给？这不是数量的问题。对，因为这一刻你没带。对，你包里放100条有什么用啊？因为我只要你带的这条。对，梁松是不是能够做1、2件事情，过度满足他？让他那个匮乏感给完全缓解。其实我觉得像美颜这种啊，我认为是有用的，但是对方要足够的有耐心，足够的真诚，很长一段时间。它其实就像有一个罐子，这个罐子里面我要往里面盛我对于对方的这个信任，对我的爱的确认。等到这个罐子满了，它这个底气就足了。储蓄罐似的。对。但是在这个过程里面，梁松又一直想，凭什么我承担这么多？对，我要改变这么多。宗蔚老师说的，我们有个第三方是我们，除了你和我是独立的人之外，我们有生命融合共生的那个共同体。其实他们要找的是我们可以一起完成，能够共赢嘛。所以就是不是我奉献给你，那就是付出了。付出是一个经济学语言。我奉献给我们生命共同体，这是奉献，这是一个我。哇，孙蔚老师好厉害哦！打开那个录音机，我们都以为是在对话。对，很像。首先你深呼吸一口气，太像心理医生做的事情了。好，然后再说，你不要着急回答。为什么梁松听到所有的这个有解法之后，他会那么触动，眼泪都流下来了？我觉得那一点是触动他的。不要老是你我，是要我们。他那时候感到了，就是你们是生命共同体。对，我觉得李松蔚老师给他的感悟啊，和他听到倪萍老师跟他说完之后，他的那个感悟一样的，是一样的。对，就看他怎么去实践了。对，他的感悟很容易被情绪哗一下也就冲走了，对吧？对。所以那个磁带，我建议他长期保存。梁松他立刻 get 到了那个温暖的部分。我觉得这里面有非常严厉的部分。这个严厉的部分就是，这是一个人的事还是2个人的事？他问了2遍，他觉得这里你很可能会很快的去选2个人的事，但如果在咨询室里啊，很可能李松蔚老师会说，你别着急选，多想一会儿。如果梁松他选得很快，或者是他选得不困难，这也很有可能是他没有意识到这里是很严厉的。这个选择是意味着很大的责任的。对，感觉他主要的情绪在于那个温暖，就是你不要一味的忍让和认错，但是他对责任的部分可能没有那么充足的觉察。哎，他们好像这一次都选择了画了一个疑问号，美颜是吧？是在中间，然后梁松是选择了离，因为从头到尾都没有看到过这一幕哈，最多美颜有一点点迟疑。梁松好像从来是没有迟疑过的，因为他来这个节目的时候，他们声称不是要离，是要说我们的问题找不到，是到这里来寻求解法的，是。
我觉得这很好哎，是个进步，把问题打开了。对，裂缝是光照进来的地方，大家去诚实的面对问题，然后才可能去解决，而且不见得分手不是一个方案啊。我觉得美妍现在不一定说真的要离开他跟梁松他的那个依恋太紧了。我脑子里想，可能有一种方式是，他以拉开距离的方式重新亲近他，可能才是一种更好的亲近。他从容的自在的，然后做一些自己的事情，不仅是要相互这么对着看，而是要并排向前看，面对面变到肩并肩。对。但是最后到了最后再大的问题，走进那个房间里抱着小孩的那一刻，哇，太温暖了，真的什么都解决了，对吗？小朋友那么可爱，对吧？也是给下面的旅程充了个电哦。当这个有解法的专线录下声音给他们听的时候，也给我们这个观看节目的很多朋友提供了一个非常好的解法。对。好了，两边的单线旅行呢也结束了，那亲友们呢也来撑腰了，同时呢有解法呢也给了解法，那不知道后面的故事会怎么发展哈？再见容易，再见很难，那我们下周同一时间不见不散，拜拜，下次见，下次见。好美呀！哇，感觉跟娃一样吧。我把你们放在中间一点哈。哇，这不错啊。你为什么要吃这个草啊？造型比我重要。又来了。你有冇污糟做啊？有我帮你抹翻啦，有冇？有的时候他有的脾气，可能大家看不见，但是有的脸啊，或者是有些表情，我会看得出来。我觉得他很多时候可能是压着。对，10天我觉得他演不了了。哇，民政局了。我们自愿结为夫妻，同甘共苦，成为终生的伴侣。哇，好感人哦。对象的时候，感觉是跟对方的优点来处理是吧？讲道理吧，他就觉得是你跟他一样。不能讲道理吧，就是你在讲道理。一模一样。沟通很重要，他靠不住。我今天我给他了，但下一次还是没有给我。我完全理解你的感受。对应的。妈呀，这怎么回事啊？神来之笔哎！这理想的1年内，我们会一起做的事情有。背一个公式，现在对考官相当不满意。这个不真实，这个不能维持的。最大的问题是，他不信他，一直不信他。如果有来生，希望我依然能伴你左右。我还是希望能够找到自己，而不是聚焦在我们身上。他理想中的婚姻，他可能没有对应到我的身上。我觉得那个伴侣跟我没有关系，甚至。如果你们都做不了好朋友，那又何谈真正的恋人？打死不要，就是不上心。这题太难了，好吗？有时不换。滴滴答答，时针一响，都很冷酷。最初我们结束这相处，而我此刻却拿不住你眼泪的去处，就尴尬说出，要不我们再处一处。我想我也可以和我的宿命耍赖，这一次别太快，太快承认我们的草率。我的世界经得住你10000次毁坏，我之外你别在，做的所有承诺又被时间一一打败，谁不是小孩？
我想我也可以和我的宿命耍赖，这一次别太快，太快承认我们的草率。我的世界经得住你10000次毁坏，我之外你别在，做的所有承诺又被时间一一打败，谁不是小孩？更多精彩内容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上微博参与在家人微博观察团话题讨论，分享你的观点，和微博网友一起边看边聊。上微博搜索在家人话题页，解锁更多节目精彩幕后花絮。打开百度网盘，搜索在家人5，独家高清物料全盘掌握。